你为什么不听我的建议？第11集吵架风波。可可皱着眉头，尾巴抖得直直的，对小鸟啄啄喊。啄啄也扑动翅膀，气呼呼地回应：我有我的想法，你不要一直指挥我。2个小朋友就在森林空地上吵了起来，声音回荡在树林里。皮皮站在旁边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心里着急地想，如果他们不和好，今天的森林冒险可能就没法继续了。可可回想起今天早上大家一起收集果子和叶子的时候，觉得啄啄总是有自己的想法，不太愿意跟随。可可想帮助朋友更有效率，结果2个人意见冲突。可可深吸一口气，心里暗暗想，也许我应该先听听啄啄的理由，而不是先生气。他蹲下来，把尾巴绕在自己身边，努力让自己冷静。啄啄站在树枝上，翅膀还抖着，心里也有点后悔。他小声说，我只是想自己尝试，我没有想惹你生气。可可听到，心里稍微平静了一些。他说，我也不该一直指挥你，我们试着互相听对方说吧。啄啄点点头，羽毛松了松，他们开始慢慢互相表达自己的想法。可可说，我只是希望我们能更快收集果子，大家都不累。啄啄回答，我只是想找不同的路线，也许会更好玩。可可听了，点点头说，原来你的想法也是为了大家好。啄啄笑了，说，对啊，而且我也学到，有时候听朋友的意见，事情会更顺利。他们互相看着对方，心里的气慢慢消退，笑容重新浮现。他们决定重新开始收集果子，但这次可可负责搬运进的橡果，啄啄负责探索远处的果树，皮皮则在中间传递果子。大家分工合作，比刚才更有效率。可可心里想到，原来吵架并不可怕，重要的是愿意听对方的想法，互相理解和调整。下午，他们把橡果收集完毕，坐在树下休息。可可对啄啄说，谢谢你刚才耐心听我，也让我了解你的想法。啄啄回应，我也谢谢你愿意冷静下来，我们的合作变得更顺利了。他们互相微笑，心里充满温暖。夜里，洞口的小松鼠们躺在干草堆上，耳朵听着风声和树叶沙沙声。可可心里默默说，今天的吵架让我学到，友谊不是没有冲突，而是当冲突发生时，愿意倾听、理解和修复。他闭上眼睛，梦里看到自己和啄啄再次一起冒险，互相帮助，森林里充满欢笑和友爱。第二天清晨，阳光透过树梢洒进洞口，可可醒来，看到昨日的橡果依然整齐堆放在洞口旁。他跳下洞口，尾巴甩得高高的，跑去找皮皮和啄啄，一起准备新一天的森林冒险和橡果收集。可可心里暗暗下定决心，以后遇到朋友意见不合时，要冷静倾听，互相理解，这样友谊才能长久。如果喜欢小松鼠可可的故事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让更多朋友一起载入我们的森林成长日记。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小小声在升起尾巴，抖啊抖，拍拍翅膀大声说，我向自己走。气呼呼的说不清话，卡在心头，谁也不想低下头，风吹叶子抖，说一说就和好，不要把心锁牢，听一听就知道朋友在你身旁，吵一吵没关系，转个弯就变晴朗，拍拍手笑一笑又一起去闯。去探路，你有你的主意呀，我也不是糊涂。深呼吸，别着急，慢慢把话说，原来听懂彼此就能变轻松。你退一步，我听一句，
笑着回应，原来我们都在努力。说一说就很好，不要把心锁牢，听一听就知道朋友在你身旁。吵一吵没关系，转个弯就变晴朗。拍拍手，笑一笑，又一起去闯。